最近，日本匿名论坛 RCH 上有一篇关于拉面的归属地到底是日本还是中国的讨论引起了热议。日本网友认为拉面是中国的哦，而中国网友则表示拉面是日本的哦。RCH 帖子以下选取自帖子网友的评论，这就是谦让的精神，那叫做 Chinese Noodle 中式面条，本来是属于中国的，经过改良后变成其他东西了吧。韩国拉面其实是韩国的哦，只有棒子和部分日本人在意拉面的起源呢。我倒知道杯面是日本产的，那是日式中华料理吧，跟龙珠的悟空一样，和原来的是不同的东西。韩国的拉面又是啥？那么日本拉面和中国拉面究竟有哪些羁绊和渊源呢？从历史角度看，拉面到底是属于中国还是日本呢？根据记载，清末陕西人薛宝展著的《素食说略》中说，在陕西、山西一带流行的一种蒸面条做法，以陕西阳泉平定、陕西朝邑、同州为最，其薄如韭菜，细似挂面，可以成三棱子，也可成中空之形，耐煮不断，柔而能韧。这种蒸条面就是现在山西的拉面。拉面可以蒸、煮、烙、炸、炒，各有一番风味。日本拉面其实是由中国流传到日本去的。事实上，在日本的三大面乌冬面、拉面、荞麦面中，只有荞麦面勉强可以算得上是日本的传统面食。拉面是在1912年时由中国引进到横滨，那段时期日本和满清签订了日清友好条约，许多华侨迁徙定居横滨、神户和长崎，而拉面的技术也就是从这些地区流传出去的。当时的日本人称拉面为龙面，是龙吃的面，龙的传人及中国人。在当时的日本拉面店，店员都是穿着中国式的服装作为工作服。日式拉面之于韩国拉面呢，纯粹是来打酱油的吧。不知道各位比较喜欢吃中国拉面还是日式拉面呢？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吧。